你没事吧？怎么也没事吧？好了，干什么？挑事是吧？给老毛同志道歉。道什么歉？哟，虎子，这共党大爷让你给他道歉呢？什么东西？你这东西不好在家里等死，你让我给你道歉啊？好，我给你道歉，甭想。 放炮在这儿打架，信不信我毙了你！带走！好！快走！快点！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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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其余的呢？陈子娟，只交给了我一份，剩下的我也不知道。看他这个面相，本就不是什么吃苦耐劳之人，招了这么多已经不错了，带去吧。是，带走。 杨建邦被残忍地折磨，直到命悬一线，用这种情景来摧毁陈子轩的意志。
盯着这些。姑娘明显有话说，你为什么急着把她带走？我俩之间有点私事，接着看，接着看。Thank you.
全部散开。来回去，你俩过来，跟我进去，进去，把人排出来。老杨，老杨，老杨，站住！老杨，老杨，快点，老杨。这就你说的办法，让这帮蠢货给搞砸了，我再想办法。